好的，欢迎大家再一次来到这里参加我们这个聚会，今年最后一次的活动，华新社的活动，可以听得懂，可以了，可以讲到。那我们这个上个月啊，我们上个月没有办，对不对？对。我们十一月份没有办的，就是因为我们出去做一个不长不短的旅行，刚好这个时间就卡在了中间。那回来以后呢？回来以后，大家都有这种时差的经验，对不对？对。那个时差经验是相当不好。那个奇怪，那个时差好像都是从那个太平洋内岸飞到我们美国来的时候，我觉得时差特别严重。早上莫名其妙一起来一看，不得了，下午一点半，一点半怎么会睡到一点半，对不对？这很不好。然后每天都有固定时间，实在就是不晓得好像身体已经变坏，就是支持不住。所以十一月份没有办，但是我想大家都可以原谅，对不对？那十二月份今天办，下一次哦，十一月份这个是我们今年最后今年的最后一个活动，今年那。我们就这个迎接了圣诞节啊，还新年。下个月1月18号，我们1月18号办。1月18号呢，是我们旧历年的之前，今年旧历年比较早一点，在1月25号，对不对？所以我们下个月1月18号还有一次，那然后呢，就正式展开了我们2020的这个活动。那2020呢，我、哦、那个时间，那个都已经跟那个乔新社的时间都敲定了，所以呢，啊，属中心啊，跟中心还在时差，还在两桥委会，桥二中心。你说乔新现在在办那个圣诞晚会？不是，我说时间都敲定了。那所以呢，我们就是那个时间，那个每个月活动时间呢，我们再另外的发 email 通知大家。那下个月呢，是一个那个因为是过旧历年的，所以1月18号那一天呢，那个我们就会办的稍微大一点。我们地点呢，也选那个就是在那个叫我们这简报室那边的是叫礼堂，是不是？不是礼堂，不是那个大礼堂，是会议室。是会议室。那会议室的那个比较大，可以容纳50个人啊，所以我们那时候可以容纳50个人。对对。是不是也是2点开始？对。走到进门，走到进门。那一天有趴啦。哦，新年那天有安全来。对，然后呢？那我们要另外呢，在那天呢，我们要邀请了我们的秋芬老师啊，秋芬老师跟我们大家分享，1月18号，你看，1月18号，那所以我们活动的这个概况就是这个样子。那我们呢，现在就把时间呢交给雅芬。好，先介绍一下我们会里的副会长、副社长。那个 Mary 老师、詹菊英老师，他一直都在等我，跟牧师还有一些精神，对，都有，谢谢。好，那我们的电脑组坐在边上，不知道自己在哪里。因为他本人很忙啊，当初我是几位老师一起成立这个，所以我们另外还有3位没有到，很高兴哦，好，那我们就开始，记得拿你们的抽奖的那个拐杖，不是，天津券。好了，我们要赶快开始，记得拿月历哦，每个人都可以拿一份。气球想玩的就去打一打哈，打多少带走多少。OK， 好，今天你们有看到这个对不对？没有，长得不像，长得不像，对不对？但是纸做的，也是对不对？他们小朋友，日本小朋友都喜欢玩这个东西，它其实是像一个手信的东西。守信，信用的信哈。那你看它下面都有写啊，这些东西都是送给人家，当做一个新年的最好的祝福，朋友之间赠送的哈。那日本的新年是1月1号嘛，反正我们今天已经拿月历，就每个人拿一个这个讨吉利这样子。虽然不是我一针一针缝的，我要缝完的话，我大概也不行了。它原来是用手缝的，你知道吗？像绣花一样做成那个球。那个很难，非常难，所以你们就拿到这个球就满意就可以了。好，那我们现在开始咯。
今天的东西我在报名的时候都没有告诉大家说我要讲什么，因为我怕人太多，其他社团我也都没有讲。好，那因为我们这次去中国玩，其实我到现在时差还没倒过来，我觉得我的头应该是这样子90度这样子，对，这样子可能好一点，这样。为什么呢？因为我四月才去大陆，然后5月到8月我都在上课，9月我又回台湾，就9月刚回来没多久，刚为什么闪一下？没有。OK。哦，坏掉了，没关系。好，9月才刚回来没多久，他11月初就叫我去大陆。我已经叫你去，你看。他都安排好跟我讲啊，走了，然后我们就去中国。刚开始我不是很高兴，因为他要去的地方是他妈妈的家乡。那他妈妈的家乡，我从网上看，我是觉得太落后，对我来讲太落后。就比如说我要隐居的话，我一定要那个隐居的山林里要有什么？要有 WiFi， 对不对？要有冰箱，以前要有电话，现在不行，现在一定要有那个什么 WiFi 还不行，还可能还不太够，要有手机的那个 data， 对不对？对，所以现在要求越来越高，他叫我去那个地方，我就不是很高兴。后来我很高兴了，为什么呢？因为有两个原因。有 WiFi， 对对对，第一个是我要去的城市有熊猫，所以呢，为了熊猫我就高兴了。第二个呢，就是因为它有5G，是真的有5G哦，不是假的5G，而且运气很好，它没有被人家打得遍体鳞伤回来呢，是因为5G 刚好刚开始。可是不是要5G 的手机才可以用？对，讲得好，5G 手机11月1号开始卖，我们11月4号到中国，到达6号，到达的时候已经6号了。所以呢，在场有没有人玩过5G 的手机啊？没有，没有，有没有看过5G 的信号啊？没有。怎么想？刚刚那条歌是你家大米了吗？没有。被你家布料了吗？没有。对，所以你们就知道有多兴奋。到那边去，你就开始体验5G。我就原谅他的无知，我去那种山下地方。感谢他。结果呢？那天是为什么去呢？是因为我的手机被通知，我欠款200多人民币。为了用什么？不是要去还款？为什么？因为我忘了停机。哦，你去年去大陆开？不，我今年5月去的时候忘了停机。4月是。但我们回来是5月了，4月吗？对对对，反正这几个月我没给钱就对了，已经变成经济犯了，所以呢不能这样啊，对不对？然后呢我就要去还钱，所以我们就找了一家那个电信公司就去付钱。哎，他那个电信公司很好，一等要等3-4个钟头，对，你就理所当然在那里面呢大玩起来，所有的机器都给他大玩，你知道吗？哇，好先进的手机你都可以玩。我回来以后我就很不满意，我到 Costco 的时候我就发现他那个11 Pro 对不对，那个放得特别远，让你根本拿不到那个距离，完全没有办法拿，你根本没有办法测试。而且老实讲，我们这里也没有5G，这个地方没有。洛杉矶有5G，5G 在哪里呢？在洛杉矶downtown跟downtown以西，而且不是真正意义的。对，只是很接近，就像当初的3G到4G一样。好，它中间出了一个3.75嘛，那个都是只是类5G，只是说它是说它 ready 了，但是还没有真正的到5G。但是他已经开始卖手机了，哪里呢？你到北加州可以，你到纽约可以，他有一些点他已经开始有很接近的信号了，但是还不是。OK， 但是他手机已经开始卖了，谁有？啊？这我不知道，你要不要跟他聊聊 ？T-Mobile， 你要照相。哎 ，T-Mobile， 对，他只是类5G，你会看到他的信号旁边会有写 ，OK， 他的信号会告诉你说他是不是5G。那5G 有什么好处？对呀，对呀，我就是想知道。好，你去看这个东西，已经很快了。这个东西是在那个2月的时候 ，OPPO 它在那个展示会上，它就告诉你说5G 可以达到什么样的程度。你有没有看到它上面这个地方？看到5G 没有？它这是真的5G，它已经开始有。然后呢，到我们到中国，它已经开始变成怎么样？已经来卖这个5G 的服务了。
他已经卖五 G 的服务，但五 G 的服务就像我们在用现在四 G 一样，你买 data 买多少，你要付多少钱是不一样的。对对对，贵跟便宜都有，就看你怎么买嘛，对不对？但是你要接这样的信号，你就必须付相对的代价。好，那个手机贵不贵呢？很贵，贵，很贵。好，但是摸到就好。好，这个我会给你们连结，你们回去可以慢慢看。我相信没有。好，那刚刚大家在想说五 G 能够干什么，我也想知道啊，因为我拿到五 G 手机的时候，我就很高兴啊，一看没什么差别，只是手机长得很漂亮。它有什么环绕？什么叫环绕呢？就你平常本来只是一只手机在面板在这里，它的面现在变成是绕整个圈，很好看。然后小米九的时候呢，它有一个叫环绕，是它的荧幕是这样的，好，整圈哦，这样翻过来，这样两面都是手机的那个面。OK， 好，还有呢，它的镜头变多了，对不对？有没有人看到？有需要那么多的镜头？那他觉得好嘛，但问题是说他好你要相对的提升很多东西，你的 memory 要够大，对，你的 DRAM 要够大，对，还有就是说你的记忆卡的容量要够大，对，这个东西就提高你的价格，而且他的相机还要够好，解析度要够好。OK， 所以现在是不是买的机会呢？等一下再告诉你们。好，那五 G， 那我拿到五 G 手机的时候，我就看了那边之后，我就不知道怎么办了。我想五 G 能够替我带来什么？看起来差不多，只是说比较漂亮，对不对？一支在美国卖1300多，算便宜的，算便宜的，1300多算便宜的。哎，可是他就让你摸啊，在美国他就不让你摸啊。然后对，然后他们说。它其实这个东西是很早以前，你看我都特别把那个日期标在上面，为什么呢？你会知道这个五 G 的演变呢，还有我们人类对这个五 G 的需求，它你的要求到什么程度呢？跟这个日期很有关系。你会看到，哎，六月才开放让民间去买这个服务，就是说你的手机可以买到五 G 啊，你可以买到收到五 G 的 service 啊。好，六月才刚卖出这个叫什么？经营权。OK， 所以你六月以前你说你买到五 G， 那绝对不可能。OK， 好，那三月的时候他对他就有一个期望，在二月的时候日本就出了一个影片，他说他希望五 G 可以达到什么呢？在家里看病，老人住得很远，在家里看病，然后呢，搭车的时候上面可以不要司机。不要司机，无人驾驶。那为什么司机不行？必须要五 G？ 它有 delay， 迟延，那叫迟延。对，有迟延。然后五 G 就是低迟延嘛。那它反应时间不够了，它迟延要很短，它不能有差别哦。它一有差距的话，马上就蹦上去。因为视讯现在司机也 OK 了。对，但是要开车的话，你反应要够快，一定要及时哈。那它你要达到五 G 的效果要怎样？要很多很多那个假电线杆有没有？假树有没有？你们看过那个假树？要很多哈，那个东西要很多。但是呢，他们估计中国要完成全国五 G 通行还要5年。他们现在有4G吗？全国都有啊，但是五 G 的话，它只有50个重点城市。给这个 service， 然后等一下你们会看到。好，那这个呢是当初人家认为说，其实如果在企业上运用，我可以不要去上班，尤其是东岸它会下雪啊，对不对？哎，你说现在也有人 work from home 吗？对不对？对啊，对啊。但是呢，你打电话还是要直接用电话，他就不用，你可以用 conference call， 整个办公室里只有一个老板一个，然后旁边通通都是手机，好，或者是那个就即时通讯这样子。你没有看过日本测试5G吗？他有测试一个乐团，从中国、苏联吗？叫苏联？俄国跟日本三个一起合并，他们的乐团一起同时展现，就是前一阵子的影片哈。同步。对，同步。好，大家就已经很惊艳，说他们居然感觉都没有 delay。你知道听音乐的人，他的耳朵是很 sharp 的，他就觉得说已经对，他很厉害的。所以你会发现说这些东西我就不要再念一遍，因为你们都可以看哈这些。然后这个 PowerPoint 我给大家，你们可以去看，如果有兴趣。但我只是告诉你说，这么短的时间，从我们本来有另外一个学会嘛，对不对？那快乐学会，
那快乐学会那个时候讲的时候还没有开始卖，所以那个人说啊，我就不要谈五 G， 但是他讲完之后马上就开始卖了。所以这种东西很难讲，不是我们可以控制的，我们完全只是消费者。所以我们要管五 G 是应该管它开始普遍开始大卖之后。那他的意思就是说，社长他有看到一个广告，他就是说，哎，明年你再买5G 手机的话，他可能低到1000块，1000块人民币。啊？对，1000块人民币，但当然不是最好的手机了。他的意思是说，你可以收5G 信号的。OK， 不要想得太好。就是说现在贵，将来就会明年。他也不认为说你应该现在买，跟4G一样。对啊，就是物以稀为贵，就是。啊？你应该160块。对对，但是他因为他想要普及性，因为对他们来讲很重要。因为这个4G的，他在大陆上买也是1000多块，1200，也1200 ，OK， 1000块，又很好。他们没有。现在你们看，到的二月的这个画面，就是当初 Spring 很恨这个 AT&T 做的一件事情，大家都知道这件事吗？他当初说 AT&T 说他要卖 5G 的 service。大家就很快就把那个账号有没有全部从那个 Spring 啊，从其他公司对转到 AT&T， 结果人家就发现说他的 5G 后面写一个一 ，OK， 他们就去告他说他是假 5G， 对啊，当初了哈，就当初所谓的当初就是年初，我们的年初，你看对我们来讲年初已经叫当初了。那它的一呢，就是叫 evolution， 对，就在下面那个。它的中文的翻译就是说是演化或者演进，就像我们人这个它是过程过渡这样。它所以它只是慢慢会好，现在刚开始一定是不是 beta, 不怎么样。beta phase， 可是你转过去，你的手机没有升值的话可以用。它就是叫你买升级的，可以收到它这个信号的。但问题是说，如果你买的早，你就会遇到这样的一个问题，接下来你就没有办法再用了。所以现在那天 Black Friday 你们买东西了没有？没有，没有，怎么又是这个问题？没有啊，没有啊，我告诉你，最后一天我就订了十几个东西。对，本来都没有买，因为都很忙，回来脑筋也不正常，然后就这样子，然后家里又有客人啊，所以到后来到最后一天哪一天呢 ？Cyber Monday 啊，我就开始一次订了十几个东西，等一下再告诉你们什么东西。好。好，这个是在那个欧普他在做测试的时候，他的讯号 5G 已经可以是10倍的下载速度，非常快。也就是说，你一个 Giga 的电影呢，它只要18秒就可以下载完成。这是他当初测试，他直播测试给大家看的。对，8月。那要偷在那个 data 很快啊。对啊，就是这个东西你先了解就好，不，但是不需要背起来。像社长就问我一件事，他说我们华新社要开到什么时候啊？那我就说，哦，你要结束吗？你要不要 announce 一下？对不对？好，这个东西啊，大家都随缘，来了高兴就好，对不对？好，我说难道你要下课的时候考试吗？对不对？这种东西只要听听就好。为什么呢？因为你会发现不同的很多族群都在对 5G 做它的 service 的那个的这个研发。好，那我们不需要知道这么 detail， 我们只要到最后它推出来你可以用的就好了。就像我那天拿着手机，我看了之后我就好高兴，我觉得它好漂亮，除了这样没有别的。你滑一滑，哎，玩一玩，觉得速度还蛮快的。你看一个电影，因为它是新手机嘛，你认为说电影速度很快也是正常，对不对？好，这个时候我就开始对5G开始心凉了一半。本来已经觉得说我就是要去买那一只了，本来哦，他很紧张哦，因为蛮贵的。然后呢，我后来就没有买，然后我就在等啊，我要等3-4个钟头才要缴钱，对不对？就来了一个高手，那个高手一来之后呢，你知道手机都有插一条那个叫做什么 alarm 的那个线，你如果被人家一拔的话，他就啊啊啊的叫，对不对？我就听到一个啊啊啊叫，那个人就说，借我玩一下，店里人马上就跟他讲，没问题。听到这句话之后，我马上就走到他旁边去了。我说：“我可以看你玩吗？”然后他就开始玩，大概在10分钟结束。10分钟结束，然后呢，这10分钟占了5分钟我在问问题。
他大概已经快要受不了了，然后就提早结束可能。我说你到底在看五 G 的什么？好，我说你会不会选择？我说五 G 的手机现在有很多，对不对？在中国，苹果的五 G 已经可以接五 G 的信号，苹果十一它已经可以接五 G 的信号。好，那你会选苹果、小米、OPPO 还是另外它有一个叫做什么东西？我又把它名字忘记了。华为不是，华为是当然最大的，它现在最快最贵的就是它了。好，然后它只拿华为，它其他都不拿，它就只玩华为那一款。他就我就问他说你会不会选那个苹果？因为在中国的话，你带头龙头一定是华为。对、啊。我就不要问他其他中国的手机，那三星我也不要问他，因为对他们来讲也收手。然后我就说你会不会选苹果呢？他说他不会，他苹果太局限了。那。太局限了，那是因为国内很把苹果都屏蔽掉。哎，没有没有，他没有屏蔽掉，他有他国内版，哦，他有他国内版，但是问题就是说，他说他的东西跟别人不 compatible， 所以他没有办法玩得很顺手，然后他有很多限制，就像我们在玩那个叫什么东西啊，我们也会觉得说，Android 很怎么样，很限制，对不对？你如果都不让他用你的功能，就不让他看你的东西，你的 app 就没有办法进行，是不是？在中国不是这样，在中国你的 app 下载之后，你是可以选择什么给他看，什么不给他看，就像苹果手机一样。对，所以他中国他根本不要你的苹果的东西，所以苹果现在呢，在中国的价钱降了，没有说降到很厉害。其实不要说中国降了，美国也降了。你们有没有发现？十一哦，你花钱去买600多就买到了。之前刚说1000多，对不对？降了这么多，为什么？因为它还没有正常接5G信号在美国，还有它很快可能就会又换了。好，所以如果你今年要换手机呢？可以等一等，等到明年再看。好，那我们现在看到那个5G，它效果很强。你看这个东西，它六月的时候，它已经开了5G 基地台这么多，看到没有？对，它不是说开了这么多基地台，它是说允许它做这一5G 的经营。这些公司上面那几个哈，它得到这个经营权，它拿到经营权之后，它还要怎样？它还要布它的基地台。要很密，因为它要很短的距离就要有基地台，它的速度才会够快。所以以后呢，你可能走不会去撞到树，你会撞到什么？五 G 基地台。OK， 我们去的地方呢，刚好就是有五 G 的基地台。那它辐射不是更严重？哎，是啊，人会死得更快。好，这个我们就先不讨论。你就来看哦，在它的套餐，它全国一律的价钱，看哦，五 G 套餐，中国移动，我的就是中国移动，对不对？我的是什么？我的是联通，我是联通。你看，我就在成都，成都是第二线城市嘛，对不对？一线城市有4个。到第二个的有那个这么多个哈，你去看看，如果你去哪个城市玩的话，你可以去他的电信公司，我觉得他们还蛮慷慨的，这就是说你可以玩他的手机，你可以看，但问题是说你看不出来你要玩什么。好，那个人就跟我讲说，哦，我说那你买 5G 手机是要做什么？他说，你知道在中国很多人是用游戏赚钱，对不对？他说，哦，我就是看他在那个游戏上能不能更快。然后他其他功能他不 care， 对，他只是用在游戏上，然后你就看他这样滑干什么东西，那新手机你其实也看不太出来。好，这个时候你就看到他套餐，你看每个月128，我就是为了一个月50块被人家变通缉犯这样子。后来这次回来我就知道了，对不对？我就从飞机场就把它怎么样停机保号，一个月只要付5块钱这样子，好，很好玩。好，你看它最快可以到598，598是多少钱一个月？除7，你看7多少？2块。80几块，很高哎。所以不是每个人可以玩到那么那个的。所以看完之后呢，你就知道不用太在意。
还我们还没到时候，我们还没到时候，好，所以就是说你有机会去玩。好，这是美国的 5G 的信号，你看，我告诉你哩哩啦啦，对不对？上面那个是 AT&T 的，下面这个是 T-Mobile 的，它有 5G 的信号是这样，但这个不是真的 5G， 是类 5G。OK， 好了，这个东西是什么东西？监视器。对，这个就要讲到监视器，这个监视器好贵哦。摄影机，哈、哦，为什么要跟你们讲这个东西？这个摄影机跟一般的摄影机不一样。我最近不是买了十几个东西吗？其中一个就是摄影机，我就觉得我们家少了一个摄影机放在外面，对不对？你们有没有人在外面放摄影机？你放哪一种 ？Ring。不是，我是说放在屋子上的哦，不是门的哦。是啊 ，Ring 啊。屋子上，你也是放 Ring 那种有灯那种，哦、对不对？对对对。哦，那个也是蛮贵，100多块，对不对？但它连你的手机。我们 City 有补助，嗯。对，你是机器贵，这个不是。这除了机器贵，它还有一个什么东西呢？它信号贵。为什么？我们到中国的时候，我们就发生一件事情。我们家装了很多那个叫 Smart Plug。对，时间到，开什么关，对不对？对，不在家，好像有人一样。好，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到中国，就高高兴兴的去了，然后就打开手机之后，糟糕，我们家怎样在维护电力，所以我们所有的 plug 什么东西电都关掉了。你说停电了？停电，嗯，因为它有 city 不知道多久有一次的那个维护电力嘛，啊、就被停掉了。我们很高兴的出去之后，发现哦，那些停电没关系，没关系。他就把手机再打开一看，哎，果然停电。好，这下子好了。他为什么呢？他 tag 你中国的时间，你的你美国亮的时间就不一样了，你懂吗？你手机时间已经换成当地时间了。对对对，所以你要自己转换。那原来对了，你原来当初设定的时间，什么时候打开，什么时候关，它是以手机的时间为准。对对，白天开灯，晚上没有灯。对对，就后来就变成那个样子。但是呢，幸好不能够 manual 去。可以啊，就是因为我们运气很好，刚好是回来前一天，所以我们停电。对，我们就两只手机，两个那个 smart plug 就这样分开定，好，就设定时间不一样。一样这样子，好，这个呢，他就告诉你说，你家里的 smart plug 呢，还有这些摄影机呢，停电的那一天，或者是说你被人家整就 shut down 啊那些的时候，它就不 work 了，所以他现在就出了这种东西，这种东西什么东西呢？他居然用的是 data， 你的那个机器上面要放的 SIM 卡，懂了吗？好。但是问题了，就出在一个东西上面，它呢就没有电源呐、啊，对不对？你就算有 data， 你那个东西已经没电了，还是没电，对不对？所以现在又出了新的一种东西，叫做什么？户外不用，就是说它用太阳能的充电，对不对？好，秋芬前天就跟我讲说，现在很多人偷东西的时候，他就把你整个这个拿走。对，就赚你的机器就好了，因为这个东西 reset 都简单，拿一个牙签就可以 reset 了。好啦，什么叫安全，什么叫不安全哈？这个只是跟你讲一讲，开玩笑这样子。所以我就买了一台特别不那个最老型的、最老式的那个摄影机，我就买一个25块的摄影机。好，那个摄影机我在装的时候，哎、欸，还蛮有效的，对不对？它讲话还蛮大声的，还可以两边互通的这样子。好，其实没关系，那个东西顶多就是吓别人嘛。有的人就是装一个假的 fake 在外面，有没有？是一样的道理。那你装多装了一个，就多一个人在用你的网络的意思。好，好笑的要命。好，这个就是我在大陆玩的手机，很漂亮吧？是美金呢、啊，不是台，不是人民币啊。对，人民币八千多块啊。八千多。嗯。对，他8000多让你随便玩的，你看多好。他为什么写那个 3G Pro， 然后又 5G， 什么意思？哈？那是 Pro 随便是 3G 啊。不是，30 Pro 是它的机型、oh, 30 Mate 30 Pro OK OK, okay, okay 它的机型好，但是它这是可以接 5G 信号的手机，好漂亮的手机，我告诉你，后面镜头有几个？4个，有帅不？一二三四，比 iPhone 多一个。对啊 ，iPhone 最11最基本型是2个，好，所以你看现在有没有人敢交手机？不敢交，因为手机太多种了。好，你也不要管那么多，只要你适合，口袋够，你随便你买。
就是这个意思。OK， 好，他可以，他现在接受国外订单哦。你如果要的话，他就免运费1400帮你送到家。可是老师听说那个华为手机会有监控啊，什么手机都有监控啊，你不要相信手机不监控，好不好？美国手机也有监控，不过你也要够大牌，人家才监控。对啊，他愿意监控，我要说谢谢，瞧得起我，拍谁？家里都是一些垃圾，这样你还要看？对啊，这个就是我在机场看到的信号，那个时候我就。有点怕怕的，为什么？因为你在美国，你有看到什么5G 什么一，对不对？所以我就开始说，哎呀，糟糕，中国的5G 是不是也是假的？它有 5GN， 还有 5G 什么？它有很多，你看还有 5G Hello、5G Plus， 就后来就很多人开始解释啊，开始怎样？这个是营运商直接的回答，他说，其实这只是品牌的代号，后面那个数字是它的代号。好 ，5GN， 我们现在是中国联通，所以我若出来 5G 是写 5GN， 懂吗？好，所以你不要怀疑说，哎呦，是不是又是那个 AT&T 效应？哈，不是，好，你就会发现说，他们现在就大力在推，你看路上都是这种东西，他们所有的那个都在推这个 5G， 全部都在讲这些，为什么 5G 对他们重不重要？很重要。对不对？因为他们的地很大，他们那个地方啊，在城中的地方有一整条街，对对对，全部是手机店，一条街都是手机店，医院也是整条街，电信公司也开店，也开在那条街上，那条街叫做泰森南路，但不是那个泰森，太太的太，太太的太，泰森南路，升级的升，泰森南路，一整条街都是手机店。对。这个也是我们在路上拍的，哎呦呦，没有了，哈哈，吓一跳，哦，所以你就会知道说没有，我们还有东西给你们看啊，不要吓一跳，这样子不是唱歌。等一下啊 ，Albin， 你看，好，这是我们要去以前，你就看到我们家那只猫，这是我的行李箱，我们总共去12天，对不对？12天，对，这是我的行李箱，就是。秋芬给我的这个箱子这么大而已，他知道这个箱子有这么大，很小，对不对？好，对对对。然后，但是怕冷，因为听说很冷，所以我们就只带一件羽毛夹克。可以放座位下面，不可以，太高了，要放上面。嘿，然后这个东西就是第二个，我就是说上次去中国之后再去，我就怀疑说他只能用卡，用那个叫什么 WeChat 付钱。用 WeChat 付钱，那我现在去了之后，它变了吗？它又变了。它现在付钱不是只有 WeChat 了，也不是只有支付宝，它还多了很多。你看哦，而且它可以刷脸支付。你看，我们才短短几个月，它的机器功能又变了，真厉害。现在台北也变了，你知道吗？台北也可以用那个手机，对对对，用那个叫什么东西？那个叫什么卡？悠游卡，悠游卡付啊，那些都可以，很好玩的哈，还可以说有打折啊，比如说你用什么东西支付，那个公司还会给你 discount 啊，那些。刷脸这个支付，你要先去把你的给他照相。然后等一下会长会告诉你，接下来每个人到中国都要刷脸。好，这样你就看了、哦、刷脸，对啊，你就脸给他照一下，他就付钱啦，多好。很好笑，好，你看哦，这是不是很好玩？你看，没有一个我可以付的，没有一个我可以付的，你 credit card 不能付啊。你老公可以帮你付。你看，他用这些付，我都不能付，为什么？因为从6月开始，全部要实名认证。我以为，我还问了银行，他说我只要到现场，我有够长的这个那个 Visa 的话，我就可以申请银行。事实上是不行的，都不行。你外国人只能用什么？用现金。好，昨天那个世界日报上面就有讲，他就讲说，现在所有的银行，美国所有的银行都在推国际，你的 credit card 到不是 credit card debit card 到国外去提现是没有手续费的。所以你们可以去问问你们的银行是不是有的，现在已经不是只有那两家，是好几家。你看我们上次讲的时候只有两家，对不对？只有那个 Citibank 跟那个 Charge1， 现在变成所有的银行全部跟进。也不是所有，很多了，有很多现在。他说所有，但是你要仔细看，
要搞清楚。对，要先出国前要先搞清楚。你看，支付宝站这些东西完全跟我都没有关系。好了，这个我们刚刚是。啊？收现金哎！收现金，收，大部分就他绝对收现金，而且他去买那个饼啊，那个叫什么？那叫什么？用刷用那个二维码刷，那叫什么饼？锅盔啊，锅盔，锅盔，买锅盔。他买锅盔的时候，人家还很讲究的哦。他用一个夹子去给你夹现金，他手都不给你拿的。因为他在做生意的时候，他在做嘛，他在做生意，你要付钱给他的，你钱要算好了。很好玩，对不对？我为什么给你们看这个东西呢？这是我们到中国去之后第一个买的零食。你不能老讲中国，中国这么大，它是一个在成都，对，成都，成都一个店，对，成都，谢谢。对，我不能讲中国，因为我讲成都，你们会误会，以为他喜欢吃辣，他不能，他一到那边就跟人家讲，我不吃辣，我不吃味精。好，为什么买这个东西？我告诉你，这个东西就救他一命了。他喜欢到处乱跑，回来之后肚子饿，他说。麻花呢？麻花，他就吃这个东西。这个不辣，这个不辣，而且它是古早味。好了，跟大家结论一下，如果你们对目前你知道的五 G 有任何，就是说我相信也不会有太多的问题，不会有太多问题，因为我们还没拿到手。我们事实上还没拿，我只有我拿到手，他也没有去拿，我叫他去拿，他也不要去拿。拿什么？五 G 的手机啊，你有没有看到五 G 的信号？没有吗？对不对？有没有？没有。那天刚到，很累，很累。他现在不是美国已经要研发六 G 了吗？说是这样说，还早。他其实五 G 都还要等5年了，你还要等六 G， 那慢慢等。我觉得现在4G我就很 happy。 其实它的 G 不是讲它的速度，讲的是它的 generation。 对，它今天 5G 只要能够摆平之后，它要讲 6G anytime， 对不对？对，它只要加一点点东西，就像你的手机今天Apple 上个月就 update 好几次，它爱 update 就 update。 所以所有东西啊，对，我要再跟你们讲说，我不是买了十几件东西吗？另外一件就是电脑，对不对？ Matt 那个 Mark 你也买了一个新的电脑嘛，对不对？对，我就想说，我的电脑已经过很久了，我买的是8 upgrade 到10的版本，对 laptop， 对，现在买桌机太重了，然后我就去买了一台，价钱很好，多少呢？399，什么牌子？399，不是 Microsoft， 我直接上 Microsoft 买，我这个。犹豫了很多啦，因为我平常买就是走到那个 stable 去，哦，看到觉得不错，价钱也很好，就给他买回家了，对不对？回家再决定怎么用它嘛，对不对？有时候是用订的。这次呢，我就到 Microsoft 去买。我为什么到 Microsoft 去买啊？我发现它，因为它是直接是它的公司卖出来的，所以它的配备在 Cyber Monday 的时候，它不敢给的太低。它有12GB 的那个 eRAM，OK，那它现在用的那个硬碟跟你现之前一版的硬碟是不一样的，是 SSD， OK， 那它只有256还算多的嘞，对对对，所以我就跟你讲啊，它这个也很好，那个也很好，那它还嫌它那个切换画面的时候会怎样？它 Touch Screen 啊，还它现在其实新的哈。Windows 10的版本跟 Windows 8的版本功能，就8升到10跟10本身的版本是有差距的，它还可以当 hotspot， 就你接了信号之后它可以当 hotspot。 那天他就在玩，昨天还是前天，对不对？你在玩的时候他就说，哎呀，我们家所有的电脑都在我的 network 里面了，他就很高兴，对不对？我不是在玩，我在用。哦、他在研究。然后他说，喂，我可以看到你的这台电脑，我可以看到你的那台电脑。OK， 他就说，这样很好。啊，万一我怎样怎样，这个东西在哪里呢？对不对？好，那天我在装那台新的电脑，你就发现说，我不知道那个 Mark 你装的时候，他是不是用语音装安装？你不是是不是？所以他又 upgrade。好，我那天在装的时候，我就用讲的就可以安装了。以前不是要打输入什么东西吗？对不对？现在不用，你就跟他讲，
但我觉得他有点重听，因为那天我们订货的时候，他到的时间我们没有把它收进来，我们到隔天才收进来，所以有一点伤到他袖子，可能有点感冒这样子。对，所以我那天就用英文讲，英文对，我用语音在跟他讲，然后他就帮你 set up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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我就觉得很好玩呐、啊，就是说现在新的电脑已经就有点像。他叫 Cortina， 对 ，Cortina， Cortina， 对对对，反正他就是一个语音的秘书，然后你跟他讲，跟 Siri 一样，但 Siri 不能帮你安装啊，那 Cortina 可以帮你安装啊，你就跟他讲，他说他说哦，有一些东西你要自己按按键，你按完了我马上就回来，哦，真好，所以你就发现说，哎，时代真的进步了，不是说你需不需要这个机器，有时候你还是要 update。比如说我在帮人家修电脑，那我如果不 update 的话，我怎么知道你的电脑是什么样子，对不对？所以我就说好吧，那我就买一台。其实事实上我是不需要那一台的，那所以我不愿意花很多钱，我只愿意花300多块，我就觉得 OK 啦，300多可以，但是再贵我就不要了。哎，结果你到外面去看，所有的300多配备都没有这么高。所以、哦、我建议就是说，如果你们以后有什么需要，可以直接先看看那个公司，包括 iPad 啊这些东西，你先上公司看看他们好的 deal， 好，他的 warranty 也会比较好。好，那接下去呢？等那个他们发明那个机器人会帮你 set up 的时候，再买那个机器人就好。哦，机器人大陆已经有了。对，我跟你讲，好好玩了、啊，他还陪你。好、哦，心情还有很那个的。我今天这一次3个钟头跟那个机器人聊了一阵子，这样子。你没有买一个机器人回来？我有录下来，我、哦、不能买回来，我不能买回来，太大了，因为我的箱子太小了哈。陪你聊天，便宜，他便宜，我叫去看他不去看。便宜啊哈，陪你聊天啊，他陪你聊天，你有什么事情跟他讲，他是一个活人，就像你以前看到那个邓丽君。唱歌有没有？他那个已经不是平面的哦，他是立体一个人在里面。对，那个人对对对，半夜看到我有录下来，但是我找不到我的影片。那回答你的话，有确实吗？对对对对，你已经很难相信说这种进步。然后这个是我们去的那个地方，他的厕所里的电视。什么叫厕所里的电视？公厕还是浴室？哦。住的旅馆里面的电视，然后呢，在讲这个的时候呢，美国正在讲一个什么，在超级市场有没有？他说有一个荧幕在上面，你照他这个菜的那个一个 QR code， 他上面就会告诉你说，那个已经不稀奇了。你看厕所里都可以这样。他那个电视摆在镜子后面，对你进去你不知道。但是你看到有小红灯，起先是以为怎么回事，浴室里面给你小红灯，是里面装。去了你都开窗开柜子啊，这样子天气。后来才发现说，哦，是它是一个电视，它因为它边上还摆了一个那个 remote control 在那个地方。对。所以说你如果说被像他说叫我去洗澡，赶快去洗澡，可是我刚才还在外面看那个东西，我不想停啊。那没关系，继续看。而且后来我就知道说，你电影的时候，你不是常常看到人家荧幕前面有一片那个荧幕，说是电脑有没有讲高科技啊？它不是有一个荧幕在前面在按按按按，就是这样。它对，其实它就是这样，它就的确是可以做到的。京东买菜的。对对对，买菜那个上面也有嘛，对那个。好，这个东西是你到处可以看到，叫做什么？充电宝。所以他们现在也不用带充电宝，他就拿了扫一下他的 QR， 他的那个支付宝，然后到你还的时候。他就可以自己 charge 他了。我还真看到有人用了，很多。我们想大家都在拿，我们都自己买带个充电宝吗？不用钱，对，要钱。有要钱要钱。就是用的要用的时候就去用，那有这个机器就可以还。对，随借随还。哎，他没有说要钱哦，要钱免押金啊，不要押金，但是他要付那个钱，当然要了，应该是要合理的。你看到处都是，你看到没有？旁边一排通都是。一个还的，一个给的。好，这个是。哦，你用他的充电宝？我们没有用他的，我们自己带。你的手机进去？不是，因为你怕手机没电嘛。对对对。所以他现在他在到处城市里面到处都有这个机器，你可以就是等于跟他租借一个充电宝。好，带好。
那充电用完了以后你就这有机器就还了，充你的时候你就不必自己身上随时带。充电宝，比如说反正就是在路上就充，然后到处再还给他，对不对？因为对，像尤其你出去玩，你要照相干什么，一下子自己就用光了，对不对？对对。好，这个呢就是我可以用现金吗？哪一个？充电宝都不行，全部都要用那个手机付款。没有，我们自己带，自己带充电宝。所以刚刚的问题就是，因为我们可以在那里领钱，没那个也不能用。我只是告诉你说，他们现在进步的程度，他们依赖手机的程度，他手机可以掉，充电宝不能掉。哎，结果他就解决了这个问题，他就提供你充电宝，你也不用带了，就这样子。上一次我不是说什么东西不能忘啊，就是说充电宝不能忘，不能掉，对不对？就现在充电宝不用，到处都有。为什么你说手机可以掉？手机可以掉，你随便拿一个号码，你把你的账号一弄进去，你手机的资料就全部回来了。哦，对，不用再新手机不用再转这些资料。不用，它现在很快。好，就像我的电脑一样啊，我一 set up 完之后，哎，所有那台电脑的东西全部都 sync 过来了，哎，全部都长得一模一样。OK， 好，你掉的手机啊，别人就是你万一停就不能用，对不对？别人当然可以用，他可以把你 format 掉，一样。好，这个是 reformat， 对不对？哈，这个等一下是社长要讲的，这个就是我不喜欢的地方哈，他就喜欢去玩他的地下铁。他好喜欢玩这个地下铁啊，这又是充电宝，到处都是充电宝，这就是我喜欢的地方，就是到店里去，我们就可以看泡面。这次我学到一个新东西，我到中国去，我就看泡面，然后他们有一个叫家乐福，大家知道家乐福吗？台湾也有家乐福的，但台湾没有这种泡面。他什么样的泡面呢？没有，我没有照，不好意思照，那天忘，要不然就是我找不到那个东西。他怎样呢？他不是泡面哦，他是饭。你吃过吗？它是一个便当哦，它你知道加水之后哦，它就是控肉饭。加热水还冷水？热水啊，当然热水啊，它到处都有提供热水。有人会煮那个啊？现在有那个小火锅自己。对，所以我就觉得哇，好 surprise 啊！那我在想说，我们真的没有办法吃饭的时候，我们就只好去买那个来吃，幸好没有。对，它不是只有泡面，它现在还有一盒方的，它就告诉你说，你只要冲水盖多久之后，它就变成饭。而且是控肉饭啊，什么饭啊，很多种。你看那左边的那个大，它叫什么大什么桶、啊？大石桶。那个吃的就很过瘾，因为那个这么大，那个有这么大。当然过瘾了，这么大一桶。大石桶多少钱？好像多少钱？七八块钱人民币好像。人民币。五块半。五块半啊。便宜啊。嗯。好。面而已，还没有肉。你哪个泡面？好，哪个泡面没有？这个是我要告诉大家的。这你出国之后，去任何地方，就是我刚跟你们讲的，他在玩手电脑，对不对？他说：“哦，你看，我可以看到别台电脑，我可以看到你的电脑。”我说：“好，那你把其他电脑关掉之后，你就看不到。”他说：“哦，果然看不到。为什么看不到？为什么看不到？因为你打开之后，你的 network 是同一个。我常常跟大家讲，你们到外面的时候，千万不要用 public 的 network。”除非你那只手机是当废物用的，像我的手机就是废物用的，也没有干什么用，对不对？不是拿来付银行啊，不是拿来干什么的，就是拿来照照相啊，查资料啊 ，OK。但是你要用 public network 的时候，你要知道你中间有没有做高手。你意思是说用它的 WiFi？ 对 ，free WiFi。free WiFi。但是呢，我们虽然用它的 free WiFi， 但是自己还有一个 WiFi 摆在那里。他要讲的就是这个。对，我现在就是告诉你说，我这次去中国，我特别记得，就是说我要带这个东西，有没有看到？左边那个。这个，如果说你上我的课，你就知道，我都会带这个东西，我到任何地方都带。为什么呢？他别人就像以前我跟你讲说，你去机场充电的时候。它不是有一个叫 USB 充电，一个叫做什么 plug 的充电，对不对？你一定要用 plug 去充电，不要用 USB 充电。为什么呢？ USB 有四条线，两条线是一个进一个出的 data， OK， 好，有两个是电源，好，所以你要特别记住哦，你到 public network 的话，只要有一个是高手，你三两下就被人家拿走了所有的资料。那还是看得起你，因为没什么资料。对，他不知道。我要先知道是谁跟他说谢谢。这是什么？哪一个？不
这小盒子就要带你。这个叫那个 portable router， 你虽然看它很小一个，也不太贵，大概就二十几块这样子。那这个东西呢，它就是把你接进来的网路线，你到旅馆去的时候，一种是有线，一种是无线。那他这次去的时候，哇，我就吓了一跳，他居然旅馆居然跟他讲说，哦，我们不需要 password， 那你就死得更惨了。但是我就发现我隔壁有 password， 我们隔壁房间他有 password， 这边也有 password， 这边也有 password， 你知道吗？我就想我们没有 password， 让我们最倒霉了。为什么？所有在同一个 network 的人，只要他可以进到你这边，你所有资料就不见了。我是为什么隔壁有 password， 你们没有？他设定啊。那你们自己不能设定？我设定了、啊、所以我就跟你讲说，你一定要带这种东西。好，那他这个东西就会付给你一个密码在后面。在公共的这个 WiFi， 如果你使用 VPN， 有点帮助。哎、，VPN 要付钱。VPN 好，它翻墙了、啊。但是因为我们这次去的是一个国际旅馆，它本身就是大翻墙，那大翻墙你就不知道谁在看你的电脑。这个东西好，那这个是充电宝，是我们自己带的充电宝。那这个东西呢，叫做什么？变电器。变电器，那这个变电器它自己可以充电。现在在大陆上的那个旅馆呢、基本上都有给你用那个220伏，是他们本地的电压。对，他们自己变电。跟我们用的110的、120伏的电压都有。那在那个厕所里面呢，起码会有一个。那有一个呢，那个然后呢？房间里面也许有一个，也许不需要，但是呢，你不放心的话，就自己带一个，那个像那个刚才下面接很多那个接的最多插头那个地方，那就是一个那个电压的 converter， 那个最大这个。这老师，可是现在新的手机 camera 都是 dual 的嘛？是啊，不需要 converter 吗？但是对啊，因为我们不是啊， oh, 我不想带那么多那个头啊。对啊，不是，我是说不放心，你怕它电压转用转换。对，但你要带很多个大头、啊。高压转低压转的不，你不放心的话，我们是这两次都带的这个。这个比较好哈的意，就是因为啊，我应该把他牌子关掉，他没有付我钱。你会看到这个边上是不是有一条线？它是有保险丝的。哦。嘿，如果说你电量不稳或什么东西的话，它会自动帮你切掉、切断。OK。有个问题，这个你的 personal 这个 router， 你那条线就那边是接到哪里？他的那个叫什么 Internet cable， 他一定有 Internet cable。那如果是 wireless 怎么办？ Wireless 不行，他一定要接 Internet cable， 你才可以设定你的 password。那你去，还有一个办法，你牺牲你一个 gear， 比如说我带了一台没用的东西，像他就是我没用的东西啊，但不是丢垃圾桶的没用的东西，他自己可以当发射台，当 hotspot。我连他的 WiFi。然后用它分享它的 hotspot， 对，可以这样子。好，当然不是每一台可以哦，不是每一台可以。对啊，因为欧洲的话，它很多就是没有 plug， 没有 internet， 它就是 wifi。对，那你就可以用这种东西这样子。你的意思是说，那个手机接了它的那个 wifi， 然后这个手机再接到你自己手机是吗？是，不是，它可以变成 hotspot， 它可以变成另外一个 WiFi， 但是它需要的 password 是你手机设定的 password， 懂吗？听得懂吗？它变发射台的时候就有一个 password， 就像我刚刚那个 router， 它有给你个 password， 别人只要接那个 router 的 internet， 它就要用 router 的 password login。那如果我用它变成 hotspot 的话？你要上的话，你就要有一个找到我的这个小米手机，然后我这上面有设说你要用我的那个 hotspot 的话，你要有一个 password， 你就用这一台的 password， 别人就进不来了。你要牺牲一台啊，懂吗？好，怎么知道这个锅盔呢？对，这等一下给你讲啊，锅盔排队排好长。这是锅盔，就是人家收他钱的时候是拿一只那个很长的夹子这样。锅盔五块钱而已。5块钱，中国汉堡啊，锅盔就是中国汉堡，很好吃啊。OK， 它是素的，但是很好吃。一个5块，只有素的、哦？没有，它有素有荤，但是我们那天叫的两个都是素的，对不对？然后另外再叫一个馅饼是荤的，对不对？它素的里面什么菜？我们叫木耳。好，这个就是他爱的，等一下他会跟你们讲。买票。
对，他在玩这个机器，就是我最不喜欢的地铁，因为我很不喜欢地铁，就是说我怕人太多，那你又是外地人，然后对对，搞不清楚又看不到外面，哎，结果这次去还觉得蛮好玩的，还可以啦，算可以啦，就跟台湾的那个很像，捷运很像，也蛮干净，也都很好。成都哎，对对对，很漂亮。其实你这样感觉就跟已经都差不多了，你去哪里都差不多了，日本也都差不多这个样子，对不对？好，再等一下，这就是我爱的，这是我去成都唯一第一个高兴的就是这个，亲手照的，对不对？对，不是这别人照的，这是我们坐那个机场线。机场线哎都没有人，对啊，为什么？然后我们就拼命在那拍，哎，那个时间我们选的那个时间没有人，然后我们就拼命拍拼命拍，就哎后来来了公安，他就我们在干什么？人家没怎样，他没有怎样，他只是觉得很奇怪啊。这个等一下他会跟你们讲。没有没有没有，不是不会不会，没有箱子，因为我们哎我们为什么没箱子？有箱子，但是他没有了，他只是觉得我们为什么一直在拍照了。对啊，这个就是那个高铁啦，我们没有坐好，然后高铁也有卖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呢特别照给大家看，因为这是台湾的架子啊，台湾的，都是台湾的，是的，旺旺先辈，旺旺公司的，台湾的公司，对对对， 他放的这个东西，结果一样啊，也不能用悠游卡啊。好，这个东西，好，这个就是我要给你们看现在手机的价钱，你们现在看的都是中国的价钱 ，OK， 好，这个东西你们要看我都可以给你们看，这个网址都有，你看哦，最高的还可以到2万块，16000，你有没有看到有一个叫做那个概念产品，这个东西还要你当场跟他 deal 价钱。对对啊，所以这个5G对我们来讲其实还有一段距离啊，不要太追求，因为你现在追求的东西方向不一定是正确的，你要到时候它已经普及了你再去想这个东西，对我们来讲你不需要去买一个很昂贵的来那个，万一它掉了你会哭很久。老师啊，有question， 如果说他现在是国内买华为的 5G， 是，但是来美国，美国并没有 5G 的电机，所以啊，我没买啊，不能用啊，所以我没买啊，所以我就没买啊，因为我们家更没有信号。那当地的人都有都买了吗？没有，没有，没有，他们才刚出来啊，11月1号才刚出来。好，这个给你们看。这台就是小米双面的，2万，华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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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环绕的，环绕的，它两面都有的。哇，那它这样护面呢？2万块，它是最贵的，就目前看得到价钱最贵的。比三星的什么？对对对对对，但是它是两面哦，它两面，它叫环屏，环绕的屏幕。很好玩哈，这样你们可能没有什么感觉，我们来放点影片给你们看。是他那几个镜头？啊？他那个环面几个镜头？前三后二吧。五个。对。所以不照算是立体的声音。不能讲，因为我没用过，你只能看他的简介。我没有办法跟你们解释这么仔细，因为等一下社长还要跟你们分享别的东西，所以我现在很快给你们看。对对，反正他都有他的设计在，还没就想那个高铁车票好买啊，当天买就可以了。对，好，现在给你们看这个哦，小米，蹦蹦蹦，好，等一下有点开始了，有人在。广告对，就给你看那手机哦，好黑哦，是不是要把那个灯全关了哦？你可以把全关好了，因为它这个弄得很酷，酷毙这样子。可以吗？好，可以了，可以了，这样看得见了。你们大概看就好了，为什么没有声音啊？啊，没有录到声音吗？不会吧？不会是吧？这个大概就是2万块那一台吧？我看是不是？它是 Alpha。Mix Alpha， OK， 你看拿出来都还要这么小心，你看你看你看环屏，是啊，美吧？
环屏就是整个机器环绕的。我觉得不美，你看到没有？这样到处都是指纹。你以后走出去，人家看你就不用看手机，直接看你的脸就可以了。看到没有？漂亮吧？看到这台的直接膜拜就好了，不用买。摔一下我就要心碎了。好，哦，小米 Alpha 哦，还没出来，还没有出来。好，这台是另外一台，人家说可以折屏幕的。哦，对对对，可是听说有些问题。对，都是啊，因为刚开始嘛，所以不要期待太高，这样。不是三星。嗯。都没有声音啊？咦，奇怪。好，你注意看荧幕，你看。这个就感觉就厚了一点，三星的三星起来，其实它出来蛮早的，所以你们要在教室里看到这个5G 手机，可能还要等几年。你看，它屏幕可以 double 有没有？其实这个就比较合理，但是比较重，你不觉得比较重吗？因为它变两倍的这个，对。那刚刚那个小米它最新的那个呢 ？Alpha 它就是正反面都有。看到没有？好漂亮，对不对？它比较重。如果它用很高级的材质、很轻的材质，那你就要付很多钱，对不对？它一定还会再进步嘛，一定是这样。这些你现在看到的都是 5G 的手机。好，大概就是这样啦，就大概跟你们分享到这里啊，你们就可以知道说，像 5G 呢，它其实已经有，但是呢，到我们身上实际生活运用，还是有一段距离的。好，不要太积极去追求，因为你现在追求的东西哦，你看才几个月，淘汰很快，一直变，一直变，一直变，你现在就买，你接下去怎么办？对，刚醒是不是？好，那我们现在就请老师有。我想问你吼，你讲这类似五 G 离离高啊，你这离离老老哦，咱家庭是有啊无？有。啊，按照你讲，我若买一华为，我家庭里就会使用。会使用，但是它能不能接正式的五 G， 我还不知道。什么叫做类似五 G？ 类五 G， 它就是说从四到五之间的讯号，但是它还没有达到五 G。哦。嘿，就刚才那阵三 G 到四 G， 赶快。三 G 到四 G 的时候也有一段这样的时间呐、啊，但是你要到五 G 哦，这个好像还是有很大的不同，因为它在速度上差很多，然后这个运用跟三 G 到四 G 不太一样。你意思讲用阿个时阵，因为效果无遐好就是。无共。其实类五 G 跟五 G 是不一样的，还没到真的五 G 的那个标准。对，但五G 有真正，五 G 有真正的标准。对对对，吉修看看，下个月咱做7年庆祝这样。好，像我们现在就那个，我们现在就请社长跟我们讲他自由行啊。这趟自由行我还没醒过来啊，因为我还在头昏脑胀这样子。然后呢，他大概就玩得很高兴。老师，成都现在很冷啊。不冷。我们回来的时候不会凉凉的，可是现在冷不冷就不知道，你要看网上的报道。老师，你坐直飞的吗？不是，中间分都是他安排的，请他告诉我们，解释清楚，你为什么这样虐待我？你有照片，你要？你都让我去吗？好，那个，我稍微跟大家分享一下吧。那我这个，因为我到大陆上去呢。要不要先让他们冷静，先抽奖一下？我到大陆上去了。他不让我抽奖。我到大陆上去了，这才第二次。在第二次呢？你不要抽奖。我要跟大家分享。好。所以呢，我就基本上，我的心态是什么呢？他的开关已经。我的心态就是野人献曝。野人献曝，野人献曝，那就是我自己以为说是这些是很特别、很特别的经验。也许呢，你们有些人去过好多次、好多次了。那所以呢，我就是以野人献曝的心态跟大家分享。那第二，我这是我先跟大家声明了，这是野人献曝。第二个呢，
这样就是说我事前不知道说我要分享，因为我们的活动组长呢他不告诉我说我要分享，他曾经提过，我说要我讲什么呢，他说我还不知道要讲什么，他要讲什么呢，他不跟我讲，他说如果先跟我讲了以后呢，他怕时间控制不住，所以他说叫我随意的讲，叫随意的讲的话呢，也许时间能够控制。今天早上才跟我讲的，哪有，我前两天就已经寄给他，他都不收信的，所以我今天早上才知道。所以呢，如果说我这个讲，如果说没有条理、没有层次呢，请大家这个怪我是吧？请大家包含。所以我这个我先把这两天先这个摆在前面啊，就像 disclaimer 一样，对不对啊？那现在呢，我们先抽奖一下好不好？好好好好好好好哦！哎，要照相要照相啊！等一下要照相啊！那个我们来抽奖哈、啊，那个副社长走了吗？哎，副社长嘞？教会也有。哦 ，OK OK， 好，我们来抽奖。谁拿狗？抽奖在哪里？随意给。谁拿狗的东西？谁？我今天给大家带来了森林。什么叫森林？你们知道吗？树。这个叫森，对不对？这个叫林，所以我就给你们带来了森林。森林。森林会发亮的圣诞树，我做的。OK， 好，我们的号码是从一号到三十号。我们现在抽这个麋鹿，鹿五只。鹿在那边有没有看到？刚刚有没有看到那个鹿？有。OK， 开戏。25号，没人吗？我。恭喜恭喜，九号，没有人，一次没。24号，我。哦，来，传给他。21号，21号，来，嘿，好一接好呀。17号，哦，恭喜恭喜。啊，你们要记得谁中过奖哈，来，再来，这个还有一只哈，来，刚已经选过了，再一次，一号，来，小心眼睛，恭喜恭喜，好，这三个礼物是秋芬老师提供的，对，哎呦。来3号哦，秋芬老师你来分，你不能得奖，你不准得奖，来，这中奖率好像太高了吧，三个哦，他不会重复吧？啊，不是，你们要看重复了就不拿。16号，哦，来跟秋芬老师领奖，恭喜恭喜，这边来，这边来。8号，谢谢。8号是谁？8号是。哦 ，OK。20号，唔知呢，我嘛唔知，袂记啊。现在这一棵，哎呦，这棵圣诞树是我做的，美不美？好漂亮。美，这个发亮看不见，对不对？要打开吗？不要，很亮。不让我打开。碎，来，我们先一个一个抽，好不好？一个抽，一个像诶。我诶。公料好，来，15号。三号，15、16、17，没有人，15、16、17，好，哎呀，15号在这里，啊，真的还假的？没有，OK， 来20，哦，不行，21号拿过了，17号，拿过了，也拿过了，23号，哎，哦，来，拿到了，5号，没有人，
哎，十七号拿过对不对？十九、十六拿过，拿过，四号七都拿过，没有四号，哇哈哈哈，略白啊，略青哎，都很好看，你们可以给它点亮啊。八号，八拿过了。二十四，拿过，三号，拿过，真的，啊，一波太贵啊！来，你三号呀？好，恭喜恭喜，恭喜恭喜！哦，会发亮哦。哦，感谢感谢。你看，树森林都给你们搬过来，你看，八号拿过没？拿过。一号，一号，三十号 ，yes。哦。秀梅，来，最后两棵树，二号是谁？啊，你要绿的白的？绿的。我跟你讲，两棵树其实弄出来都很好看。恭喜！哎呀，谢谢，谢谢。森林的白。恭喜高和九号。九号在这里。九号，刚刚抽到。九号没有。二十九号也在这里。也在这里。二十九也在那边。三号。抽过。好，再来。十五的，十五又在这里。二十七。二十七抽过了。拿过了，拿过了，拿过了。你们怎么？哦，恭喜！来，恭喜。好。社长回来吧，有没有人要这个 pass 好不好？喜欢的就拿。那个自然中的灯啊，是我昨天看到，昨天才从 Amazon 寄来的。他昨天晚上在家里这样把它缠到上面，那灯看起来还蛮可爱的。来，我给你还到你的画面。你看你要选哪一张奖都可以。在 Tuesday morning。所以呢，我现在就大家跟大家分享一下。好了，心情放轻松，开心哈。我们现在听社长跟我们分享他的自由行。因为四月份我们那时候去了一次，就是第一次去那个中国大陆的旅行，第一次。第一次参加旅行团啊，所以他带我们去了几个地方啊。去了以后呢，回来就觉得好像有点自信，说我可以自己去嘛，我下次可以不要参加团了。所以呢，所以我就说安排一个吧，我可以安排，对不对？我就自己安排呢。那我去哪里呢？我选的是成都，因为选这个成都呢，当然是刚才就说，因为这是我母亲呢，她的故乡。那我母亲呢，很早就过世了。那我在我十八岁的时候，我母亲就过世了，所以我知道的非常有限。我知道非常有限呢，只知道说他当初呢，在那个1949年呢，正在战乱的时候呢，那时候我的舅舅就是我母亲的哥哥呢，刚好他是空军，他是空军呢，而且他是飞的空军，是有些空军地勤，他是飞的空军。飞的空军。所以呢，他们的空军呢就辗转就撤退到台湾去。那撤退到台湾去的时候呢，那时候我母亲呢，说是高中毕业，是高中毕业。高中毕业以后呢，那我舅舅就说，没事，家里没事，是不是要不要去台湾走一趟啊？去台湾走一趟，几个月就回来了，这或者是几个月一段时间就回来了，所以当初他就上了飞机。上了飞机以后呢，那你晓得那个时局急转直下呢，那就再也没回去了。所以他当初是这样过来的啊，过来以后呢，所以我知道这东西当然很有限了。我舅舅呢也跟我提过一些事情，我舅舅不跟我们住一起，他住在台中，那他我就是在几年前也过世。等到我们你知道，我们长大以后就会有兴趣知道一些过去的事情。常常你就说，我父母在的时候为什么没有问他，多问他一些事情，对不对？没有多问他一些事情。等到你想问的时候呢，我那时候就几年前我就想问我舅舅一些事情。我知道这个，他说他当初他们住在成都的南边，叫一个县城，叫做彭山。我就问他，想问他一些事情。他那时候已经九十几岁。他竟然跟我说啊，我记不得了。所以你想要问一些你有兴趣知道的东西，问你父母啊，问你的亲戚啊，但是呢，
我都不知道为什么年轻的时候你跟他住一起的时候你不常常问他，有时候跟你讲你可能你听到了你也没注意到，那等到你想问的时候也许来不及了，或者说他们像他也我舅舅说他记不得了，所以我知道非常有限，我想去那你底下来查嘎哦。那家谱呢，家谱呢，那像我父亲这边有一些家谱，但是母亲那边没有。对，那所以我就知道，就是凭着有限的知识，我想说，哎，我起码我可以看一看，我看看我看了地图就知道彭山离成都很近。那彭山当初是一个县，那它离成都呢只有大概60-70公里，60-70公里那就等于40个mile。从我们这边，从你看整个洛杉矶来讲，就是到郊区远一点的地方，那但当初是很远的。所以我想说，而且他当初他说高中毕业，他确实是到成都去上的高中，所以我想说，哎，这个成都就我是这么选的成都。那大家都知道呢，这个四川呢，成都呢是一个现在是一个比较大家比较喜欢去的地方。你如果你要选择自由行的话，也许你也会刚好选到成都。为什么呢？我刚好看到前几天看到一个新闻，他说在中国大陆啊，它里面他们在网上搜寻城市。你就像你 Google， 他们用百度，你去 Google 城市， Google 城市显然是你有兴趣，对那个城市有兴趣，也许你要去玩。它排名整个大陆那么多城市哦，那里面排名第一的就是成都，也许你有一天你也会想去成都。那排名第一的成都，排名第二是西安，那成都西安，那个西安也，我们上次旅行团也去过，哎，西安我们也觉得那个地方也许可以再去，很有意思。所以就这么就选择成都。我们知道我们计划一个自由行的时候，那通常有几项重要的东西，对不对？那你如果把我也看到别人，我别人有这么说，我也觉得说，哎，这确实有道理。第一个，你要把飞机票要搞定；第二个，你要把酒店要搞定，对不对？机票加酒店，加上一个什么行程，你自己要走就行程，对不对？机票加酒店行程。那现在因为我们有网络，所以很方便。你的机票，你第一个去找。现在呢，大陆飞美国的航空公司非常多，非常多，比你想象的要多，比我当时想象的要多。所以那我们上次做旅行团去的是呢，做的都是做国航，就中国航空公司那个叫 Air China。那国航呢，我感觉上国航蛮好的，我的印象蛮好的。尤其我印象最深刻就是说，他每次飞机降落。到了一个机场，他跟你道别的时候，他放一个小提琴的音乐，那个音乐很好听。他每次放同样的音乐，那类似的音乐。然后我就想，哎，我看看国航好。本来我是想说直飞的，因为洛杉矶确实是有直飞成都的。有。洛杉矶直飞成都的飞机呢，我记得我第一个看到就是海南航空公司，就是海南航空公司。那。你知道现在大陆上不但有国航，有东方，有南方航空公司是大的，还有一些呢，那地方的航空公司，像什么，像海南呢，还有那个厦门航空公司也还有，厦门航空公司都有从美国飞直飞的，厦门航空公司，所以它现在航空公司很多可以选择，但是呢，我选了第一个海南航空公司直飞很方便，但是呢。就到达的时间呢、啊，跟回来就去的到地的时间跟回来的时间，那个我觉得不太恰当，不太恰当对我自己不恰当。第一个就是到达时间，他那一到了好像已经6-7点，下午6-7点。那我第一次自由行，我到那边，我怕就到了6-7点以后呢，我出来以后我不知道怎么办，对不对？我不知道怎么办。但是呢，我现在呢，我如果现在叫我再去的话呢。我也不怕，我因为我去过，你去过一次以后，你就有经验了，也许这个就不是问题了。没去过可以约他一起去。那会长，请问一下，你每一个航空公司去找啊，价钱什么，有没有个 app 可以看所有？我就是一个航空公司一个航空公司这样找。那 Orbitz 上面啊？还是他们 website 那个 Orbitz。Orbitz 那个当然也有，我们有时我知道美国，我以前我在美国的旅行的时候，我找那个像那个 Orbitz 啊，还有那个什么，我以前最传统的 Expedia 啊，还有 Travelocity 啊，那都是我以前常用的。
但是这次我没有，我就是因为我想看海南航空，他们有，而且你到他网站里面呢，他可以看到他的那个 promotion， 他的 promotion， 他的一些特别的价格的，有限定时间的，所以呢，机票也很便宜，所以我机票呢，那个比飞到台湾还便宜，多便宜，所以我只花了，一个人来回450块，哦，那便宜。对，那总共飞多久？飞的比较久，因为所以我那个选的国航不是直航的，是不是直接到达的，所以我那个是要转一趟机，那我的是从洛杉矶直飞深圳。哦，所以你知道说，所以他可以直飞深圳，你知道深圳也是一个可以直飞到达的地方，几个就跟比台湾多个一个小时了不起，因为那个基本路线也很接近。那从深圳到了以后呢，再下来那个等了3个小时呢，转机，就下来转机三个小时呢，再从那个深圳飞成都。那我们到达的时间呢是大概是中午，所以中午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时间比较好，对，你中午了以后白天嘛，你要怎么安排，啊，怎么去怎么样，而且 delay 了，对，但是呢。但是现在事后想来，我说其实也没有问题。为什么呢？你像成都，现在我相信有其他的城市也是一样，它非常方便，你有很多选择。你要到旅馆的话呢，你说最没办法就坐计程车，对不对？它计程车也很便宜，就对我们以我们来讲是很便宜的。那我相信呢，从飞机我们没有坐计程车，但是呢，坐计程车从飞机场出来到市中心的旅馆，它市中心的旅馆呢，我相信呢。大概不会要到30块钱人民币，你看30块钱人民币，你坐个火车从这边都不止这个价，坐在我们这个洛杉矶坐火车都不止这个，对，对，所以坐你可以坐计程车，那其实呢后来就知道说它有地铁，它地铁就在机场里面，所以你说坐地铁出来到市中，到哪里都可以，那转来转去到哪里都可以，就是你们四通八达的。所以现在想是不成问题，当初是考虑说，哎，我希望早点到，所以这样子，所以机票是就这么搞定的。地铁多要坐多久？从机场到市中？不要一个钟头，30-40分钟，因为还要转，他转你要像我们这个我住的旅馆要转一次两次，一次两次三次转三次，就是但是一到达就是那个飞机场里面。所以机票就这么搞定了。我会讲，那如果飞机你这样转，你大概要飞个我查了，因为我们也想去，要不20个钟头？不要。19。大概好像17，我记得17个钟头，是17、18个钟头。转。对。转机20、17、18。对，17、18个钟头。那。看21个钟头，国航我都不敢。但是我那个。这我的感觉的经验就是没有什么问题，蛮好的。对，那个到了深圳以后，你的转机是转另外一家航空公司的？对，在深圳又转的是深圳航空，但深圳航空是它的母公司就是国航。那他现在呢？转机的时候，他出现一点那个不太顺利的事情，就是说，他们那个深圳呢、啊，他们还没有，所以我们是结果是，要深圳要先出关，在深圳出关要重新进关，对，对，不是像你在里面，所以你要先出关，你出关的时候，你可以从深圳直接出来去他的深圳城里去玩都可以了，他就先出关再进关。你行李要重新领？没有，行李倒是没问题，行李是直接挂过去的。可以留在下面吗？也留在机场里面再。对，行李已经挂，直接挂，行李有直接挂过去，但是呢，所以那个还有一个就是说那个坐飞机的时候呢，你有长途坐飞机啊，前两三年的时候，那我们那时候觉得说，哦，这个坐长途的这个经济舱的，觉得蛮累，对不对？因为它座位比较狭窄，你腿要受不了，对不对？那。结果呢？那个我那人呢，他就在网上他找到一种东西，他那个东西呢是可以挂在前面的那个桌子上的一种脚可以撑在上面的。结果我们这两次都使用，有用。结果就是说你感觉上，就是说蛮好的。为什么呢？你有时候脚是累的，你有站起来你腿都可以感觉到很累，对不对？那个位置够吗？
够刚好够。那我们这次两次都使用那个东西呢，觉得说没什么问题。那前一两次的时候，我们那个才做过那个什么豪华经济舱，对，就飞台湾的豪华经济舱，那价钱贵的比较多一点，对。但是呢，那次做豪华经济舱的时候，感觉并不是也没有这么好，有这么好有一些其他的问题。那个其他问题像什么那个它的通气啊什么问题，它的国航没有这个问题，国航呢我基本上感觉都蛮好的。所以什么机型？国航都用波音的多，787这样子。你刚才不是说做海南航空吗？不是，我海南航空可以直飞，结果没有做，就是因为它那个时间的问题。还有一个就回来的时间，你要那个，我们因为在洛杉矶机场，你如果说你回来以后，你可以坐，我们都平常都坐那个 fly away， 坐到那个火车站，坐到火车站，那你要转火车，那火车最后一班有时间了。那最后一段时间平常都是大概在将近在快十点，周末可以长一点，11点。那如果时间配合不上的话，你没有飞机的话，你麻烦，对不对？你看人家那么远来接你，所以我们也是，所以希望能够到达时间要稍微早一点，不要太晚。所以那也没有选在海南的时间，你就考虑到人家要接你的时候这个问题。所以你说做国航，我就做国航，选择那个时间。到的时间也要早一点，回来时间也要早一点，不要都半夜才到的这样。所以这个飞机就搞定了，再来就是选旅馆花的时间真是很多，因为没有自己去过，不晓得怎么找。以前我认识的有一位不晓得那位告诉我，那个是联合会的，中国那个联合会里有一个人告诉我说。他说：“你可以找那个叫那个西城，对不对？叫那个英文叫 C trip， 对 ，CTRIP， 啊 ，C trip。但是大陆上那个一个大的旅，那个可能是最大的一个旅行网站。那去里面找，那他说他都是这样找的。他说他在大陆里面去了多少次，然后去多少城市，而且他都不是他不预先安排的，那他都是到哪里就住哪里。”可是呢，有些人是这个个性，对不对？有些人是他就是说他可以到了又再选旅馆，但是本人在家我呢，本人在家我就是一定要先很早就要先搞定。像我弟弟，对不对？你们看过我弟弟，对不对？他来过好几次，他就常常他喜欢就是说即兴的，啊，他不旅馆都不先定的，他到了他玩到哪里，他这个地方他想多住两天，他就多住两天。然后又到别的地方去当场订啊，有些人喜欢这样。你当天订会不会比较贵？不见得，现在都在网上订嘛。你也不是直接走到旅馆里去，你直接走到旅馆就贵了，你还是先网上先订。网上订票。所以这两种不同的方式，每一个人有人喜欢他喜欢这样比较随性，他不喜欢先被固定住。那所以但是我就是。这是自己的问题，我喜欢这样，我还觉得说，心里比较踏实一点，对。那我是第一次自由行，所以呢，你自由行也有很多方式，对，你就选好说，我今天要去这个城市，成都完了以后我要去重庆，重庆去武汉，武汉再走过来，你要去要住三个城市也可以。但是呢，我想我第一次去呢，我就停留在一个城市就好了。所以我是很简单的，因为我是第一次，一个城市。一个旅馆，我就在那个旅馆就住，从头住到尾，所以我是打定这个主意。然后住到这个旅馆以后，我从这个旅馆出来，8天，从这个旅馆出来，哎，这个就是那个我们使用的那个脚踏的那东西，8个晚上，觉得有用，很有用，很有用，非常有用。你还可以买到更便宜的，我这个是买贵了。对，为什么？那可能 quality 还是贵了。对 ，quality 好，但是太重。哦，这个太重了。不是，这个比较大，太豪华了。对，那这个，所以我就很简单的方式，一个城市，对，一个旅馆。那然后呢？那这个住旅馆，大家也有不同的，大家的 idea 不一样，对不对？有些人住旅馆，他就觉得说，旅馆你就不过是住一个晚上，你可以在大陆上旅馆很多很多，那很多而且都相当便宜的有。那譬如说，你可以花个那可能三四十块钱人民币，
一个晚上就可以住到相当干净的那个，就大概是人家叫商务旅馆一样，台湾也有这样什么商务旅馆，对不对？就30块钱你可以就可以住到一个干净的那旅馆。但是你要住得很豪华也是有，他也不是没有，他你要豪华了，他也可以住到像美金将近要200块美金一个晚上了，也可以看城市。那在成都那个200块美金可以住到大概最顶尖的。200美金一个晚上住到最顶尖的，但是在别的城市呢，你如果到上海去，那你可以看到非常豪华、非常特别豪华的，你恐怕200块钱，你恐怕也住不到什么样特别好的房子。因为商务旅馆不这样子，上网订钱要一下。就上网嘛，我跟你讲，一个就是。打到商务旅馆，它就会出来一系列。我没有这样找，我就是。区法的话，它就做得出来好的话，你看你要以价钱来比。还是以他的人家评价，5颗星、4颗星这样排，看你自己设定。对，那因为大家这个安全这是大家考虑的一个问题，对不对？那结果我们到达以后呢，那跟别人说的或者是你自己想象的一样，就当然是非常安全、非常非常好的地方。那个地就是跟你跟台在台湾没有什么不一样，那边的人也是一样，也是都是很和善的啊。那然后呢？你譬如说你在地铁上里面大家都是一样，你看到台湾到地铁的时候，你看到年轻人就坐在那边玩手机，那边的人也是一样，手机都每一个人都低着头安安静静都在那边玩，都是这个样子。那晚上我们也是很晚出去啊，也是都很你没有完全没有考虑到这个安全的问题，好像说有什么事情会发生，你要小心，要看周围左右，跟因为我们也许在美国住久了，也常就有这种的concern， 对不对？你去的地方会不会不安全？你看看四周的人，有些哎，这个人蛮看起来是不是很可怕？你没有在那个我们这次没有这感觉，觉得就是很安。晚上都很晚也出去，还很热闹。那街上，因为我们住的地方也在那个选择在市中心，所以那旅馆我选择的时候呢，我考虑到就是说我希望说他在市中心，因为我住这么久，对不对？我住这么久，我就住在很偏远的地方，每天出来干嘛？对，但是我住在市中心的话呢，我就住同一个地方，我每天出来就可以逛逛附近，都是可以，起码你可以溜达溜达的这个样子。对，那而且呢，我还希望能够在地铁站边上，所以呢，我选了一个就在一个其中有一线的地铁站边上。刚才你们看到那个，就是有一个叫那个地方叫做景山宾馆那一站，那。现在呢，因为你可以从电脑上找，所以我当时找到这个旅馆的时候，我想说它到底离地铁站多近？因为你在网上告诉你说，近地铁站，他说好，你近地铁站，他告诉你几公里，但是你有没有这概念？结果呢，网上你不是看有地图吗？你找到 map 还有卫星图，对不对？我还曾经从卫星图里面绕着那个路线直接走，绕到还可以找到那个旅馆门口。所以我还没去以前，我已经可以看到从地铁站怎么样到旅馆门口，你可以自己看，对，你可以看，而且可以看到附近的环境怎么样。后来我说这边好像人走不太方便，这边人走好像比较方便，我都看到了。所以你可以，你要计划这么详细的话，你把旅馆找到以后，你要确定的话，你从卫星图上都可以对看你附近的环境。所以呢，但是我们到达的时候，我们并没有直接坐地铁。那回来的时候只是坐地铁，去的时候，就去的时候，没有坐地铁，我们有另外的安排。所以呢，这个旅馆就这么搞定了。就我选择了一个，就住在地方停很久，然后呢，还要在市中心，还在地铁站边上的。那这个，然后行程呢？行程那我想我待这么多天。我是很喜欢到处去晃，但是呢，我那人他不喜欢去像赶场子一样，所以我就是说要安排的比较自由一点，自由一点，想去就去，不去待在旅馆，在附近走走也可以。但是呢，有几个地方我说希望能够一定要去到的地方，那你就可以搜索啊，现在很容易搜索，对不对？你说你到那个这个城市里面。你中文网站、英文网站都好，我有时候觉得有时候看英文网站也不错，
因为网站看外国人写的，对，外国人写的他有些他看的，也许你可以参考一下，对不对？跟中国人看的，中国人看的也许跟外国人看的不一样，所以你两边都看一看，你选择一个几个地方你必须要去的。那当然呢，我想说，我如果选择要去看熊猫基地，那我那人一定很高兴，路上的问题就少一点，对不对？所以熊猫基地走一定要去，路上问题就少一点，这什么意思？对，选择了熊猫基地，说这个一定要去。然后呢，可能要去的地方呢，我自己想去，第一个我想去的就是要看都江堰，这个就是都江堰，我一定要看，到底怎么回事，对不对？这是我自己要看。那其他的呢？那当然有九寨沟啊，九寨沟就太远，那个要时间很长，就是太远，两三天。下去带人。对，那个这都江堰，那我知道说还有稍微远一点的地方是峨眉山啊，峨眉山是可以一天来回的，但是人家建议是两天。你那九寨沟啊，两天都恐怕比较赶，恐怕是要三天来回住两个晚上那种。但是你就知道我旅馆不是都先订好了吗？对，所以我只能去一天，我只能去一天的，不能够，对不对？所以这就是限制，你自己也限制住自己了。所以我来找。所以那个峨眉山，我想去，但是没有去。但是呢，这个但是是在那个市区里面还有一些东西可以看。市区里面呢，它有那个有像我们常听到的，像那个杜甫草堂，对不对？杜甫草堂，那是一个那可以看的。那个但是那也是我想看，但是很近就不是什么大问题了。那还有一个就是可以想看没去的，就是那个武侯祠。武侯祠就是诸葛亮武侯。这个是新的。武侯祠，武侯祠后来我们是没有去。旧的现在才20块。那还有一个就是叫做金沙博物馆。金沙博物馆呢，这也是一个蛮特别的地方。金沙它是一个叫金沙遗址。那金沙博物馆在成都几乎就在市区里面，不太远的地方。当初呢，而且是最近的事情，不是很久以前的事情，大概在2000年以后，他在考古挖掘的时候就发现到，他这个遗址呢是古蜀国蜀啊，而且是古蜀。我们讲的是古蜀，是讲到西元2000年以前的，是周朝以前的古蜀。他的挖掘出来的东西呢，跟在之前我们也很多人也听过了，它叫做叫做一个在哪里啊，一个什么三星堆，有没有听过一个三星堆？也在成都外面，但是那个比较远的地方，那个也是古蜀文明，它的古蜀也是它更早，它到的恐怕是西元3000年以前的那个事情。而且那文明它挖出来的东西呢，跟我们平常看到我们古文明啊，2000年以后文明不太一样。那个金沙博物馆就很特别，就这个地方，也许看到一些有些图案呢、啊，将来你们会看到，在大陆上去旅游的时候，它已经采用金沙遗址里面挖出来有一个叫太阳神鸟，就是一道一道的光芒的。他说那个他已经将来作为那个中国旅游的一个标志。为什么呢？他挖出来那个太阳神鸟那个标志啊，你不需要设计，他已经好像替你设计好了，那就是可以做一个旅行的 logo， 它是一个天然的 logo。所以那个金沙遗址也是我想去，后来也去了。对，讲到这个金沙遗址，他就一直想去，终于有一天我就很高兴，我就叫计程车说带我们去好了，因为他一直要去坐地铁。我不是很喜欢我不太相信地铁，因为我感觉就是那种地铁就停留在日本的地铁，你知道吗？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日本的地铁有多恐怖，或许就是连人都可以悬空的那种，我就很害怕、啊、对不对？然后又去了，脑筋又不清醒，他就一直想要去。我说好吧，那我们就叫个计程车吧。然后好，他就叫计程车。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东西？我们有一个叫滴滴 APP， 滴滴 APP 我们还不能叫，我们还不能叫，就回来还被 charge 钱了。为什么不能叫？因为我从我的微信去叫滴滴的时候，他有一个 service charge， 他居然可以 charge 我的 credit card， 但是我不能用那个东西去叫滴滴。几十线而已。对，几十线而已。对。然后呢，我们就路上叫车嘛，对不对？叫计程车，他的计程车是绿色的。然后我们就叫那个小绿绿来的，然后我们就一路开开开，高高兴兴就要让他去看那个金沙遗址。去了之后呢，礼拜一，
休假，然后呢，我们就绕一大圈，又绕到别的。好，这个有一个重点，他都没有讲到，我要跟大家讲，就是说，你们现在如果去中国的话，你会发现啊，他有一个福利非常好。如果你超过60岁的话，你去一些像museum 啊、park 啊那些，完全免费，门票不要钱。不是要当地人吗？不用不用，台湾要当地人，要台湾的护照或身份证，中国不用，都不用台胞证，他只要看到你上面生日超过就可以了。好，你继续吧。好，那个你可以看看我买什么，我会边放啊。好，我现在就先，我先等一下，等一下，我他等一下再踏群那个东西啊。所以这个60岁他是真的，我这是我亲身体验。我几年前我去台湾，要坐高铁，看到那个高铁的那个给那个年长者的那个优惠呢，确实好像少了几百块钱，要坐到台中少了几百块钱。我亲自去问他，护照不行，你一定要台湾的居民才行。啊，这一次呢去大陆。自由行，前一次不知道，前一次呢，我们旅行团的时候，他不知道，那时候就不要钱，但他不知道那个差额呢，就旅行社就赚去了，对他，因为他把你护照都收去了嘛，他知道说哪些人要门票，哪些人不要门票。那这一次呢，我们自己去，都江堰里面，他其中那个到都江堰以后，他有一个到有个缆车从。不是缆车，一个电扶梯，很长很长的电扶梯，它分两段，好长啊，上去那个到顶上可以看那个都江堰的下面，所以那个他有要门票，那门票呢，那个以我们算换成美金的话呢，可能不贵，可能这样就40块钱人民币吧，也合理对不对？你40块钱人民币，但是你如果说是好像他们是年满60岁。60岁就不要票，你跟他讲了以后呢，他只要看护照，护照拿给他看，英文的，那些看那所以你不要买票，直接拿给他看门的看了看，那个看门看的是看的是你这个写英文的护照，那个人也仔细看呢、啊，看完就算了，就让你过去了。所以真的是那边我们现在经历的那几辆，都江堰是一个。后来我去金沙遗址博物馆的时候，不是说礼拜一去关门了吗？礼拜一关门以后，我就礼拜三我就自己又去了一趟，他不要去，我不去，我坐地铁去的，难玩死了。我坐地铁转了两趟车，转了两趟车下来就是金沙遗址博物馆，你看多方便。进去以后，那个里面全部都是。因为那白天嘛，你像礼拜三是不是不上班的日子？那公园那个那是博物馆，但是像公园一样，又大又漂亮，里面全部都是大概像我们这种年纪的，像我这样年纪的都在里面，那很舒服，很大。里面这个不要票也是一样，拿门在门口给他看看了护照就进去了。所以这个确实这样。看你一跨就是命运出来。好，你要先讲，我就先讲好，免得我忘了这个地方。所以那个都江堰基本上你晓得是这个在公元2000年前左右，就是2000年前，是我们2000年，就公元零年那个这个时候，那将近那个战国时候，那时候呢，那个一个叫李冰啊，李冰，他当那边的是不是太守还是什么东西的，在那边。他新建的水利工程，那这个水利工程呢，那怎么回事呢？你要想到四川的地形，四川呢是本身是一个从成都附近是一个已经是平了，已经是平了。你说是盆地，说是一个平原也好，人家有一块平的地，然后呢，它的左边不太远，就上去就是青冈藏高原的山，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呢？你可以往南边从南边走一点。经过乐山大佛，然后就进了峨眉山，就是一个大，那边是大山了。或者是说，你继续往那边走，你可以到那个什么看那个九寨沟，那边都是属于青山高原，很高的山，一下就落下来到那个成都的平原那个地方。所以呢，它那边呢，从山里面出来的那个水，叫岷江，
一个三字边一个闽啊，闽江，那闽江就从那边出来，闽江水出来啊，那个水啊很流量很大，河也很宽大，水量很多，然后呢那水很干净，我第一次看到我就也是觉得说很稀奇，因为你大部分看到大陆上的那个江河都是水都是比较黄，那边出来是很清的水，很大，但是那个水呢它流量这么大的话呢，第一个是不能利用，第二个是水量过大的时候，夏天是那个水量大的时候容易造成灾害，所以呢，那个李冰在两千年前呢，他就建立一个这个水利工程，他怎么样让那个水啊，能够利用它，就是他把那个水啊分流流到成都去，流到成都这个地方去，然后呢就利用这个水灌溉，然后呢如果说那个另外的水呢继续往南流。他就这样，就是用建立一个，就是用天然的地形来控制。他也没有建坝，也没有建什么，就是一个。第一个，他可能凿了一条水道，然后呢，有一个分流，怎么控制？那但是都要维护，他的维护呢，所以呢，你要去珠江堰的时候，下面有一条路，一直到往里面走的。他那条路啊，他现在给他建起来，让我们后人看的，他叫做堰公道。你珠江堰的堰，公是公，其实就是功勋功绩的功，堰公道，一条道路上呢都有人像，都有名字，就是历年来从李冰以来的，每年他的那些官员，这些人都是对于维护这个珠江堰有功的人，所以你可以看这些人，因为这个他也是要维护，不维护的话，那个堰还是会是那个。因为它有些要维持适当的高度啊，水才能漫过来啊，就是它控制就是很复杂。那所以它有堰公道上去，它是基本上是这样的。那个闽江呢是很特别的江，但你要了解这个闽江以后，你就心里就有一点概念。这个闽江是一个大江。那我当初呢，我不是说我要问我舅舅的事情，就是其实我看到这些地图的时候，就是大概三四年前，我舅舅还没有过世的时候。我是记录说，我说我们说就我你们当初的那个老家离那个闽江到底是有多是不是多近多远，他都没有印象。事实上，我们后来我去看的时候，我就发现了，那闽江确实是很近，就在边上，里面。那个闽江呢，它是一部分的水，它可以灌溉那个成都，然后呢，它继续往南流以后呢。它那个江非常大，尤其到乐山的时候，经过彭山，经过梅山，彭山是现在是彭山县，属于那个梅山市的一部分。梅山市呢，它是谁？是就是苏东坡的故乡，啊，苏东坡的故乡在就是梅山市。那但也许你在别的地方看到苏东坡，但是他因为他到处做官，他去了很多地方，所以你也看到纪念苏东坡的地方。但是他的出生地是这个梅山市。然后经过梅山市，继续往南，你就经过乐山。乐山不是有你看有乐山大佛吗？乐山大佛的时候，那个江面就非常宽了。然后呢，那个江继续往南流，再经过很难，流两三百公里之后，到了宜昌，啊，到了宜昌，跟金沙江汇合，汇合了以后呢，从那里开始就叫做长江了。所以你就知道长江那个两道主要支流，一个金沙江过来，一个是闽江过来的。当然还有其他小河注入这些，分别注入闽江跟金沙江。然后到了这个宜昌汇合以后呢，他又朝东北又回去了，经过重庆。啊，你这样就知道怎么回事了，对吧？这个江是从这边到宜昌，到了回到重庆，然后重庆再往东边就流到一直流到那个出海。所以呢，四川以前不是说人家说。其他省份的人是下江人吗？他自己认为呢，他住在上，他在上面，他喝的水是清的。奇怪，到了你们，到了上海那边，那个水都是比较脏一点。其实他这个，所以闽江是一条很重要支流，所以他就是控制的这一个水利的控制工程，基本上这样。看起来很。你该叫叫你什么？你才最得力老师了。所以你看了以后，我是看了以后觉得很自然，因为你看到一个实际的、很大的，就是实物的，不是说你看模型的，你亲眼看到这个实景，它怎么样控制？那尤其进入成都的那条，它是当初是人力把那个山啊挖出一条水道出来，它是完全利用自然的地形。所以呢，基本上我们就说，我这行程我就安排了，要基本上自由去。
但是呢，有几天我必须要去，其他地方就是看看看情况。然后呢，我们在自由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你想到你有什么问题要需要解决，对不对？你在美国，我像我们在美国，像我住了很多年，那美国有。从年轻读书的时候呢，也去了很多地方，到处旅行，自己安排，所以对美国好像还比较熟一点。你去美国旅行，你就没有问题。为什么？你到了地方，我要不然你自己开车去，要不然你就租车，对不对？你到大陆，你大概不会有开车，我不晓得有没有人在大陆上有开车的经验。所以你知道，你就想说我交通怎么办？对不对？还有我花钱怎么办？我这边没有问题，我有信用卡，有什么带的现金都没有问题。那没问题，就是说，但你这钱怎么解决，对不对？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说，那你这个饮食怎么办，对不对？饮食这个我不晓得他们那边饮食是怎么样，所以我这三个是我比较要考虑的问题。除了安排好了这些飞机，安排好了酒店，安排了行程，那你这些你要考虑这些。那你们是在那边换人民币吗？不是。对，那你要先讲钱，我们先讲钱的问题，好不好？那所以呢？只有两分钟。那这个钱的问题呢？就是说，你看，我现在我飞机票已经买了，酒店已经订了，我用的是信用卡，所以这个大钱是不是都已经基本上都已经解决了？所以你身上带的就是一些小钱，对不对？小钱你就随便你每天要吃一点什么东西的那些钱，那钱就不会那么多。所以你这个钱基本上现在我可以解决，就是说你可以在那边，它到处都有那个 ATM， 你看到很多银行，对不对？那在大陆上很多银行的店进去都没有人的，它其实它里面都是自助的，那里面都是机器，它到处都是银行，所以到处都可以提到钱。那你拿美国的信用卡你提钱的话，那你就是。你太浪费了，因为信用卡它提前第一个限度很少，第二个呢它的费用非常高，所以你一定要用你 debit card， 对不对？你用信用卡，用 debit card，debit card 你唯一要考虑就是说，它会收你什么费用，对不对？它收你的费用呢，所以你现在看到说，上次我们介绍说有两种比较常见的，它明明告诉你 no foreign transaction fees。你要选择这个 no foreign transaction fees。 那你如果不确定，你先到网站去，或到你打电话到你的信用卡问他说你有没有 foreign transaction fees。 现在呢，原来看到两种，现在看到还有别的也有啊，你自己去找一个。现在大部分都有。对，没有大部分都有。有。像我们这个卡里面，对，我现在这我身上带了两个卡，里面只有一个有，另外一个就没有。对，那这个这不、个。第二个呢，你可以提现。你那我第二个就是我们在美国他就先跟他哥哥就先换了，在台湾他就跟他换了很多人民币。我在美国跟从中国来的朋友换，跟 Andy 换。所以你可以，所以那这些钱就不会是很多的钱，因为你的主要的钱都先已经解决了，啊。这一个是这个钱的问题，另外一个是出行的问题。出行的问题呢，现在我刚才讲过说，他在大陆上计程车很便宜，基本上很便宜。然后呢，地铁很方便，所以地铁你要自己去坐一次，你不自己去坐一次，我跟你讲也没用。但是呢，我自己坐一次，他有机器，你就按照机器去买。怎么买呢？你不是有现金吗？你手上有现金，用现金就可以付了。我们当初也是有现金，但是没有想到说现金是不是付，人家都是手机挥一挥就付了。但是用现金是可以的，他也收硬币，也收纸钞，但是有啊？credit card不能用吗？不可以，他就是不可以收。有一些收，有一些不收。我碰到的都是没有，大部分都不收的。而且我亲自去问。我亲自去问呢，我说买那个，他当地也有那个像台湾的悠游卡，他那叫天府通，也是卡片，但是呢，也不行，他就是说基本上你不能用信用卡买，就是这样。所以他只能靠我的现金，所以现金一毛钱都不给。然后呢，我们没有试的就是高铁，但是我觉得说坐高铁应该也是很容易，为什么呢？我们最后呢，从机场回去到从旅馆到机场的时候，我们是坐地铁，对不对？地铁直接到了就是机场站里面，到了机场站里面弯弯曲曲绕出来的时候呢，边上有一个进口，就是高铁站的进口。高铁站的进口呢，它前面有人看的。里面有一个大厅，然后那边有个售票口，这边那边才是进去的。我就说等我一下，我进去看。
我就跟门口的讲说，我只想进来看一看，没有问题，进去看没问题，才让我进去。所以我就进去看那个机器，还跟那个售票人，我就问他说，你买高铁，我买高铁的话，我用信用卡可以不可以？国际信用卡，就跟你讲，我们叫做国际信，他叫国际信用卡。所以有时候你用的词汇啊，要让他们了解，你要用对词汇。他们是国际信用卡，他们想到的就是 Visa 跟那个 Mastercard， 那这个叫国际信用。你说国际信用卡可以不可以？他说可以。所以你看到没有？你将来去坐高铁的时候，你不要用机器，很多他们的人都用机器，他们很方便。但是你就到柜台，他那个他有售票窗口，到台售票窗口，你付现金也可以，你付国际信用卡也可以，你可以，那这也是比较大的钱，对不对？你也许坐的比较很远，坐到很远的地方。现在他现在路线越来越多，到处都连得通，所以你可以去，还可以去很远的地方。所以你可以不见得就固定一个城市，也许你勇敢的话，你也许安排两个城市，比如说你说这个重庆到成都，以前是很远的，这概念是很远，路又不好走，但是很远。但现在重庆到成都，你坐高铁2个钟头，这就是成都的高铁站。对，我就从，你看他这个他告诉你他。他要安检哦，进门的时候要安检。他可以到好多好多地方，乐山、成都南、成都东，你看，到达。有到北京吗？有啊，有，一定有。然后有到哪里都可以。对。很快吧？到北京就没那么快了。他到北京的话呢？七。高铁高速铁路吗？对。大陆多大呀？对。成都到北京很远。对。成都到北京很远。你能够早上出发，晚上到就不错了。是啊，坐高铁去的吗？大陆很大。北京到上海高铁，他说才2个。不一样，不一样。北京到上海很近的。4个钟头，最快4个钟头，对不对？他这样的方向这样吗？这个你还他那个路线啊，你恐怕要先到郑州，郑州到西安，西安再走到成都。所以呢，高铁我觉得。没有那么难，你们要试试看，可以试，对不对？我已经问过了，你可以用国际信用卡，你用在柜台再付现金也可以，它就跟地铁站一样，不过它是另外一个地方。好，所以基本上我就有没有 cover 是自由行，我 cover 什么东西？有，谢谢，谢谢啊，那个因为等一下马上要下机票、酒店、行程，对，下次可以直接带他去就对。还有一个吃的东西，还没讲吃的东西，这东西不要再讲了，吃东西可以用现金吗？可以，你吃东西像我刚才我吃了锅盔，我就跟他指定，我说可以不可以不要放辣椒，因为他里面很多调味料，有十几盆调味料，我说不要放辣椒。不要放味精，可以不可以？当然可以，他就给你省掉这两个东西。他玩气球的人可以赶快打多少带走多少。那你看到你妈妈的以前的做的电话？我们谢谢大家，有其他旅行的问题的可以自己来跟呀，还有他的，比如说堂兄弟姐妹呀、啊。没有看到人，但是到那个地点打一打那个地，打多少带走多少。那个地方他已经改建成医院了，因为他父亲是地。谢谢大家，圣诞快乐。所以他没有亲戚在那边呢。